大家好，我是 Tony。我现在在新店20章国家人权博物馆白色恐怖景美纪念园区。这个景点我已经认识很久了，但是一直没有来造访。今天终于第一次踏入这个园区。这是行政中心，参观方向。前面这是军事法庭，军事法庭。这是第一法庭，1980年著名的美丽岛事件大审。就是在第一法庭。美丽岛事件，时间过得真快，已经是45年前的历史往事了。这是第一法庭。1980年3月18日，美丽岛军法大审于第一法庭进行公开审判。这是美丽岛军法大审的7名被告：张俊宏、黄信介、陈菊、姚嘉文、施明德、吕秀莲、林鸿轩。当时林义雄因家中惨遭灭门血案，申请外保，所以没有出庭。美丽岛事件发生的时候，我正在就读大学1年级，所以我也算是美丽岛世代。我们那个世代的大学生，跟10年之后的野百合学运的世代有很大的不一样。因为那时候台湾已经解严了，那20几年之后的太阳花学运世代又更不一样了。那时候台湾已经完全民主化，可以喊出革命无罪、造反有理，攻占立法院、闯入行政院。那如果是在我们那个时代的话，可能是会被枪毙的。所以我们那个时代，即使内心对美丽岛事件抱着同情的态度，内心澎湃，也是只好冷眼旁观。那时候政治气氛，可能是现在年轻人没有办法想象的。我记得民国72年到民国74年，我在军中服役的时候，那时候军中每周4的举光日，主要的讨论内容就是批判党外人士。那时候政府再三强调，党外人士、海外台独、中共是3合1的敌人。所以台湾的党外人士都是接受中共资助的岛内第5纵队。我记得那时候在举光日，我们部队的部队长在发表心得的时候，他当时认为政府对待反对人士太过仁慈了。如果是他当家的话，他就把这些人全部捆绑起来，用直升机载到海外，直接丢到台湾海峡里面去喂鲨鱼。这不是开玩笑的话。因为在1970年代，智利的军政府对待民主异议人士，就是将他们捆绑，然后用飞机载到海外，直接丢到海里面去，让家属找也找不到。这就是我们那个时代的政治社会氛围。很多人认为要爱国，就是要把这些党外人士消灭掉。
所以，我们今天台湾能够享受民主的成果，真的是前人种树，后人乘凉。的受难者就是很深的那个石头，然后无期徒刑是比较浅的。哦，无期徒刑。对，然后有期徒刑是更浅的。然后他这边告诉你羁押年份、死亡年份，然后名字，几乎就是这是最早期，对，所以几乎都是死刑。对，大部分都是1950到1951年。对，这浅色就是有期徒刑。一般的刑，对啊，这个就是无期，所以无期。这凸起的就是无期。孙立人事件，他的部属，对，部属郭廷亮，也关了20年。命德在学生时代，在当兵的时候就被关过一次。所以施明德从1962年到1977年，77年无期徒刑，这边就关了15年。对，然后后来美丽岛事件又关了2次无期徒刑。对，施家的几个兄弟，对他哥哥，他都有被弄。对，看1979年的余登发，你看王拓，这个就是大概美丽岛事件。美丽岛事件。对，陈菊、黄信介。纵止动员戡乱条例嘛，但是那时候还有个刑法100条还在，最后刑法100条废掉，后面就没有政治犯了。前面这里总共有6栋兵舍，是景美纪念园区前身景美军事看守所时代的宪兵宿舍，现在每一间都成为展览间。那我就一间一间的参观。兵舍1，展览主题：关于威权统治。我们当时流行一句话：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警钟，自我审查，以免自己不小心的言论会为自己带来灾难。左翼肃清是台湾白色恐怖的烂山。里面展览的资料很丰富，我没办法一一详细的介绍，建议大家亲自来一趟。兵舍2，展览主题：政治犯与景美园区。兵舍3，主题是转型正义在台湾。当时的遗书未必会交给政治受难者的家属，而是成为归档的档案，是历史，也是未来。兵舍4现在是文创咖啡坊，有咖啡茶饮。兵舍4、兵舍5之间有一间虚拟实境体验空间。不过一天只有4个场次，需要线上预约，所以兵舍5可能就是这个虚拟实境体验空间。前面是兵舍6，兵舍6有特展：加拿大遗失的自由、战争措施法。即使是像加拿大这样的民主国家，
在1、2次大战期间，还有1970年代比较动荡的时代，政府也是会做出一些非常迫害人权的事。这是汪西林特区，是当时因江南案而入狱服刑的军事情报局局长，这也是当时轰动台湾的一件大事。被判无期徒刑的情报局局长汪西林。当时台湾情报局与黑道联手，派出杀手前往美国，杀害江南刘一良先生。据说江南是因为写《蒋经国传》这本书，描写蒋经国早年为情报头子与政敌斗争的经过，江南因此而遭到杀身之祸。1985年8月，蒋经国总统接受《Time》专访，首度对接班问题表态，表示蒋氏家族成员继承总统职位，我从未考虑过。被指为江南案幕后元凶的蒋孝武，于1986年2月被外派至新加坡，远离台北权力核心。这栋建筑总共将近38坪，是当时为汪西林特别兴建的监狱。这样的牢房算是蛮高规格的，显示当时政府对于汪西林其实是不得不做的一个处置。所以即使他被判无期徒刑，还是给他蛮高规格的礼遇。我绕了一圈，回到军事法庭。那前面那栋就是刚刚参观过的第一法庭。行政中心的后方，这边有洗手间。前面是礼堂、仁爱楼，这是礼堂。前面这里是仁爱楼，这里就是看守所的牢房了。景美看守所，民国57年从青岛东路迁移到这里。原来为军法学校的校舍，这里关押的犯人大约200到400人之间，包括作家柏杨、陈映真、李敖、陈烈等，还有美丽岛事件的受刑人，也曾经羁押在这里。时间太长，后来就把我表清过。他的这个。当时景美看守所有设置各种工厂，政治受难者在监禁期间参与工厂作业，称为外役。天晓之前，思念文物典藏展，手工艺工厂。
东校长，曾浩东校长主要的负责人。有一位李子松老师，他创立了读书会，新竹中学高2甲班。这个教室哦，它是在探索知识启迪灵智的地方。春之佐保姬，佐保姬是日本的春之女神。这首歌是高一生写给妻子的歌。高一生，周族音乐家，致力于台湾原住民自治运动。1954年4月17日遭到枪决。1947到2007刚好是60年，一甲子。那这一张左边这个好像比喻他的妈妈，他的太太。60年以后头发都斑白了，对他的思念，对枪决啊。家是一个人的避风港，如果家人消失，家庭等于破碎了。贵宾，这一幅画是叫做《消失的家人》，是一位被关押在火烧岛的陈武正先生，他出狱以后，用抽象的手法画出国家的公报力衍生的家庭悲剧，被点到要上脚镣、上手铐、灌米酒，最后拖到台北3大刑场去枪决掉。这位是来自于广东，任教于新竹一民中学的黄贤忠老师留下的绝命诗。台南高工的何川老师，何川老师留下他的遗言，以日文留下的遗言。他们这些地下党的共产党党员，他们也是用日文，最后的一首歌曲用日文。画马车之歌曾出现于电影《悲情城市》的场景。黎明前，死刑犯被带出去执行枪决时，狱友们合唱这首歌，向他道别。他被判处死刑的时候，在狱中剪下他的头发。丁条耀毕业于台南第2高等女学校，1956年因台南邮局案被判处死刑。后来幸存的狱友将他遗留的一撮头发偷偷埋葬于他的母校金台南女中校园的一棵金龟树下。这一棵树现在被称为人权树、丁条耀树。博洋用过的雨伞。1968年，博洋翻译西方的卡通影片《大力水手》的剧作，他翻译成一对水手父子被大风浪吹袭到一座小岛，建立了普派国，然后发表了建国声明。全国军民同胞们就因为这7个字引来的文字狱。博洋被逮捕、被关押，最后被罗织罪名，说他这一句话是在讽刺蒋介石跟蒋经国父子逃亡到台湾来的国庆演说了。感谢志工廖先生的精彩导览。我们初次见面，没有预约，却承蒙他热忱地为我讲解了50分钟。这是脚铐体验区，警卫室、医务室、录音室、面会室、福利社、接见室、莫谈难情，请轻声细语，限时间10分钟。这里有一间又一间的牢房。
楼下的小广场应该是受刑的放风处吧。我现在走往宾社4白色恐怖景美纪念园区。这个景点光看我介绍一定不够，建议大家亲自来一趟。而我老婆现在已经在宾社4那边的餐厅等我很久了，包括去会合了。那我今天的白色恐怖景美纪念园区之旅就到这边结束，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影片下方的文字资讯栏里面有白色恐怖景美纪念园区的交通资讯地图网址连结，欢迎您点选网址，打开地图作为旅行的参考。建议您多利用大众运输工具前往。小爱觉得白色恐怖时期真的好恐怖。Tony 先生参观白色恐怖景美纪念园区的感想是：虽然我们现在已经享有民主生活，但我们仍需汲取历史教训。即使有一天恐共的时代背景再度来临，反共的社会氛围再度形成，我们也绝不能以国家安全的名义任意地摧残国民的基本人权。不要让后代子孙又再建立这样的一座人权纪念园区来见证我们这个时代